吉安乡客语传承，从生活饮食文化轻松学起。13年度客庄文艺复兴运动推动计划，在办理客语社区营造土地到餐桌、吉安厨艺寻客位活动。乡长游淑珍以及学员们穿上围裙，一起动手做客家料理，体验每道菜肴背后的文化故事以及历史渊源。吉安乡113年度客庄文艺复兴运动推动计划特别举办客语社区营造土地到餐桌、吉安厨艺寻客位的活动，乡长游淑珍和学员们穿上围裙，一起动手做客家料理。反映大家来给我们吃好吃、吃到位的好料理。当然，33000余人的客家风情，在吉安的居住人口数带来了83000多个四姓渔居共荣在吉安。今天带来的是客家的美食料理，也带来了吉安市堡的一个好滋味。从我们的龙须菜到韭菜到芋头的一个美食，和我们的吉安米，尽是浓浓的客家味跟吉安的好风情。今天特别开立了我们客庄的美食，谢谢我们所有的好朋友，一起无关族群融合在吉安，享受美食就在每一个家户。也希望来参与的好朋友回去之后变成一粒种子，让我们到处生根发芽茁壮，分享我们客家美食的好滋味。这次课程邀请到推广客家料理的专业讲师邱春莲来上课，不仅仔细传授菜肴烹饪技巧，课间还分享了客味酱料的腌制诀窍，从食材选择、处理到烹调毫不藏私。而活动中，邱春莲还带领学员透过料理学习客语单字，深入了解每一道菜背后的文化故事还有历史渊源。吉安乡公所希望透过巧思创新推办各项的客庄文化体验，让民众可以亲近客家语言文化。谢鲁慧吉安乡报道。